那个阿元分享一下怎么跑哈，就是有这2台可以使用。那这是阿元自己的教学设备。那这个东西它可能等一下我随阵也调一下。好，那这个是阿元的录音档。这个电池已经我需要换它哈，所以我这边用接电的方式打开。啊哈，欢迎来到我们的考场。我先暂停了。我们丙级。它啊哈的版本是指说今天就最后一段45个之后呢，它会你听到啊哈就是说好，时间到了，大家交回各位的答案卷。好，休息一下，明天会继续我们的术科考试。另外一个版本没有啊哈的时候呢，就是上午的课程结束，下午请准备术科。就是我故意这样子，啊哈是很好笑的啊，就是分成2个的时候呢，让大家去跑。那天他们跑完之后，你知道他们讲什么吗？那个林学妹啊，她说20，她只练了20个，然后30秒很急迫。对，那这个情况之下的话，变成我上次考跑台是我读大一的时候，所以变成我也没考过丙级嘛，但是你知道说我会帮大家你们把资讯回来，我教学不足的今年就会去弄好，包括上次你们没有看到你没看到我带他们3个跑那罐头那一块，我有录影啊。好，那这样子 OK 的时候，就是你们自己跑，那东西几乎都在这边，几乎都在这个地方，因为我都把一些设备等等的，他们在他们帮忙之下，所有东西弄好。那我上次请他们写那个卡片有45张，正面反面都是一样的数字，然后可以，因为现在这边课已经比较少了，你们可以约好时间，也许明天也可以，大家展开来。但是你们明天到的时候，你们互相拍照，对，因为你们拍照就是我的教学成果，对，我没有作假，是真的，我花时间带大家做这一块哦。好，那你可以问他们说，他们到时候的这个在哪边？好，这个我写45张纸，然后这边的话可以任选45样。那也可以学他们先练20样，先暖身一下，因为这整个我做那个录音档，一个档案就26分钟，也就是喝完水、上完厕所、动一动暖身之后呢，就开始打开我的那个音档，然后就开始做。然后我举个例子，好，这边继续好。考试的规则，相信大家非常的清楚。我这边按下一个说明，只要听到铃声。这个声音 OK 的，调好了 OK 的，就按暂停。开始往下一个移动。好，那对不起，我动到了。对不起，我动到了。现在开始会第一个铃声就开始正式，因为它断掉是不是重来？所以等你们几个伙伴确定讲好怎么做之后呢，就开始按。今天对，就按下一首或上一首。欢迎来到本校的。这个没有啊哈的话，它是当天的，你们可以适合用这个。A 类型。好，认识器材。跑台认识器材。好，那就先按暂停。那按暂停之后呢，你们就开始往下。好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实验1或者是护目镜要不要带？我觉得可以不用，因为那个不是正式做实验。好，那个3个人或是你们2个人、3个都没关系。我们接下来就是20分钟20项。或者几项跑完，好，那你可以印里面这边印那个里面的那个有那个小格的那一种，或者也许今天你们可以练20个，或练45个，或者你练完20个你先休息，他们继续做45个也都 OK。今天或者是或明天你们自己随时，因为这边都很 OK 的。好，这样子就会操作了哦。好，那任何问题回报给我有看到在这边。那昨天有听到苑学姐讲了，对，她是不是讲说要先瞄这边？是谁讲的？杨姐讲的。因为杨姐找他们2天去考试，所以你就是说，我都跟你讲很多实验，我大学没有学过，但是我学过了很多更深的实验，他考试不会考，对我们太浅了。好，但是呢，你们都把讯息回报给我，我就赶快把东西整理一下，然后今年又比去年会多一些东西，然后学校也持续给我经费，大家交一样的学费，当然是要多做一点啦。懂吗？就是这样，所以这样子，好 ，OK 了。所以这边的话，他们3个跑得很熟悉，所以你看今年还让他们来做点心，对不对？那 OK 的话，我觉得说这是一个很愉快的气氛呐。好 ，OK。你看我现在甚至讲解完，对不对？丢网络上，下一届来，你先看影片，就不用再讲，因为我明年应该也是我带，但是任务怎么样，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。